嗨，我是宝可梦。今天大家过得都还好吗？哦，我们的宝可梦生日庆呢，也即将就是告一个段落了哈，要来跟大家聊聊就是最后的三篇心得。好，那今天要跟大家继续分享的，其实就是廖先生的故事，他的投稿啦。那他投稿部分，其实我觉得这个老朋友其实也对我来说是感触蛮深刻的，因为廖先生他其实是我们幼班成员，然后他也真的很认真的在参加活动啊，每次的心得一次写的比一次还好，我真的觉得他如果愿意的话，他真的可以成为部落客了哈。那我们来就是来看一下廖先生的心得哦。对，他说最近看了两本书，一本是赚钱更赚自由的 FIRE 理财族，一本就是保大的书。好，两本书一起看完，相当有感觉。那他到底有什么感觉呢？我们往下看哦，第二段。保大说给我们的观念是省钱投资财富自由。第一点，省钱，善用信用卡的回馈，注意银行活动赚回馈。第二点，投资，选择低手续费的券商回馈，选择低内扣开销的 ETF 做长期投资。第三点，财富自由，啊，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不用为了钱来勉强过自己不喜欢的生活。哦，我觉得这个倒是讲得蛮好的哦。其实我的书里面。它的内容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复杂。如果你有去阅读的话，其实你会知道，在这里，在这儿，对，它有真的有我的书，其实有四个部分了。好，那这个我们的廖先生他其实看到的是其中的他归纳出了三个重点。好，那这三个重点其实第一个就是我们靠信用卡省钱，省下来的钱可以干嘛？可以放到市场里面去投资，你的钱经由复利不断的去滚。出来之后，最后它就可以让你达到财富自由。好，所以我们的书的内容没有非常的复杂，但是它是以一而贯之，都是一样的这个心得内容这样子。好，那第三段他说，而 FIRE 理财组说的是 Financial Independence Retire Early。好，FI 是利用高存款率跟低内扣开销的指数化投资来达成，RE 讲的是用节约省钱的生活达成哦。所以我觉得。FIRE 的这个概念，其实不只是我，还有柴鼠他们都有很认真的在提倡，但也希望大家能够把这样子的概念带进去自己的生活里面哈。因为很简单的一件事情，是我们应该要让钱去替我们工作，而不是让我们自己辛苦的工作赚钱，让钱爽爽的躺在银行里面生利息。其实这样是不对的，应该是要到投资市场里面，让它为你赚取最大的报酬，这样才对。好，那你到底需要多少钱才能够开始启动这个良性的循环呢？个人推估至少100万台币，或者是10万美金。10万美金算起来就是300万台币。好，300万台币的部分其实是我们的大概是三桶金哦，有点困难，但是我也希望大家就是一起努力存钱，好吗？因为真的没有钱就万万不能哦，很重要。第四段说，两本书的概念都是靠省钱来累积资本，靠资本来放大资本。等到这样的资本足以这个支撑自己的生活开销以后，就可以达到财富自由的境界哦，进而达成这个财务富饶的理想。好，所以这是刚刚讲过的这个解释的部分。好，那廖先生说，以前的我很努力赚钱跟省钱，很拼命的研究信用卡回馈跟优惠，一点一滴的把省下来的钱投入资本市场，希望靠着滚雪球的复利来这个累积一大桶金，希望可以早点退休。但是呢？看完这两本书后，竟然发现哦，就是找到退休后的生活目标跟累积退休资本一样重要，应该从现在就开始培养退休后的兴趣。哦，我发觉有一些人，他们其实真的很想退休，但是等到届龄退休或者是真的可以退休之后，他们反而不知道要干什么事情才好。那这其实是一个很严重的警讯哦，因为你的人生如果没有目标的话，就算你有再多钱，其实对你来说也是没有意义的，你只会觉得说，哈，我今天要干嘛？真的好无聊，每天就是吃饱睡，睡饱吃吗？那你这样子，你的身体迟早也会打坏了哦。所以我也很鼓励大家，就是你在累积资产，并且就是往人生的第一桶、第二桶、第三桶金迈进的同时，你也要去思考你的梦想是什么，你想要靠哪一个东西来就是度过余生？你的兴趣是什么？是否已经找到了？是否也愿意花时间往那个方向走？这都是很重要、很重要的一个议题。这样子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？廖先生说，从认识保大开始，心中一直有个梦想，希望能够成为跟保大一样的信用卡部落客，分享省钱优惠的资讯给粉丝。但想归想，真的要开始做，总有一个又一个理由拖延。感谢保大时常举办征文活动，让我有不同的题材可以练习写作，在其中找到写作的快乐与成就。
在写作中统整自己的理财概念，并且练习自己的表达能力。真的很难想象学生时代最讨厌作文课的我，现在既然有喜欢写文章的时候，更别提有想当部落客的梦想。 我一直很鼓励大家，就是用我自己的故事，不管我是在节目上面或者是我自己的频道，都是一样的，以一而贯之，就是你如果真的有你想做的事情，不要浪费你的生命，现在立马就去做。我们当然都知道说，哦，在家里面就是翘卡链吹吹，然后看 Netflix 这个影集非常的爽，但是你要想一想，当你在浪费生命的时候，其他人都还在持续的往前冲，是否你也可以放下你心中懒惰的那一份感觉，真的开始去做了？好，因为宝可梦都已经这么拼命的在做了，你一定也可以，好不好？因为你一定比我还聪明，我一定比你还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最后一段的话呢，这个廖先生说，宝大成为信用卡界的 KOL 后，不仅无忘初衷，秉持着互利共享的概念，持续的这个 NGM， 也维持自己一贯说真话的风格，不为银行的恶势力哦。除了理财商品的推广，宝大也常常鼓励大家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朝自己的梦想前进。宝大常说，我行，你们一定也行。再简单不过的一句话，但我认为是对众多粉丝最重要的一句话。因为宝大就是跟我们一样的平凡人啊，一样买1280月票敢打九点的卡，一样每个月一号抢 JCB， 一样在 ATM 面前解一次5元的任务，一样为了数位账户 0.1 的活存来搬砖，一样为了信用卡那 0.5% 的回馈基金计较。宝大能够成功，我们一定也行，一定也能够实现自己的梦想，与大家共勉之。好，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心得啦，因为如果连我都做不到的话，我怎么去鼓励其他人去做到这件事情呢？所以我觉得从我以前到现在我都没有改变，没有改变的地方是我对我自己梦想的坚持，我想要做的事情我一定全力以赴，那个树叶匪懈再去做这件事情。好，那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到，你是否真的已经看到心里面去了，看到心坎里面了。如果你真的有受到这件事情的打动，我也很鼓励你真的开始去做了。好，想那么久都没有用，唯有脚踏实地真的去做，你才有可能成功。好，那当然你真的认真开始付出之后，离你真正成功这件事情还非常的遥远，你至少要努力个3年5年7年10年才有可能成功。因为当你坚持不下去的时候，那别人就会超车了。好，所以很多时候都是这样子。我不知道我到底在什么时候才会超越这个所谓的，因为你知道成功的曲线其实就是一条这个复利的曲线，但是怎样才会超过这个所谓的中间这个水平的里程碑，然后让你的成就持续不断的往上，就是等比级数这样成长，不知道。但是你唯有持续不断努力的付出，把你的这个地基基底慢慢的打起来，等到超过那个某一个里程碑或者某一个临界点之后，你才会飞黄腾达。好，所以在那之前的话呢，我们都还要持续的努力。好，不论你是写文章，不论你是拍影片，不论你是做 whatever anything，你都一定要持续的坚持下去。好，这也是我举办读书心得比赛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，因为我希望能够用我的故事来鼓励你，让你也能够跟我一样成功，有所成就，并且迈向财富自由，好不好？这是很重要的一点。好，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这个内容的话，也非常欢迎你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把小铃铛开起来，最新的资讯才会送到你家哦。也别忘了公开的按赞、留言、分享给你身边的亲友，让他们一起来学习财富自由、朝梦想迈进的美梦，好不好？你们一定可以成功的，相信我，一定可以。好，我是宝可梦，我们下回再见，拜拜。